今天带大家看一段精彩的麻犬表演。我呀，我呀，我呀，好，我太凶猛了。好狗注意力集中，你看到没？他眼睛死死的盯着那个球，那个球就是给他发布动作的。带着链子不方便训。OK 了，很漂亮。叫啥嘞，小哥？这个狗多大了？多大了？两岁了。这是双血统的吗？有证书，这是黑脸红马，大头小耳，这相当漂亮啊！这个小狗是他的狗崽子吗？这个家伙会多少个动作？三十多个。哦，今天带着链子不方便训太多是吧？像这种他的小后代，他的后代带不带证书？也带着证书，可以办理。有三千了，这种小狗什么价呢？小的。那要是给你全部都要完的话，能不能优惠点？嗯，可以。最低得多少？啊，打包的话要1000一个。啊，一共是1、2、3。啊，要想要的话还可以再低一点。哦，那还不错呢。你看，这狗太漂亮了。刚刚精彩的这个训马犬的视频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看，离近一点拍啊。再来一段。让他再靠近他的身边，坐，让他坐，坐立，坐立，很听话啊！我天，我得离远一点拍，他的集中力特别精神。卧下，卧下，卧下，让他卧下，不需要，就是看着呢。哦，不需要，就趴在那里一动不动。我的天哪！你看，他随时盯着那个球，死死的盯着那个球，让他转圈来，这是。哦，这家伙3米的墙头，噌的一下就能窜上去。啊？哦，他让他咬咬的，哎呦，他让他咬扑咬，这是练扑咬。还是看球呢，我的天哪，这是不是训傻了？我的天哪，哦天哪，训练扑咬，厉害啊！咱们来看看小狗吧。我、哦、天哪，哟哟哟，哟我天哪，还随身带着这个道具嘞，没咬烂啊！我的天哪，这家伙咬手了吗？这是？哦，板子碰手了，我以为咬他自己的手了呢。玩了一辈子，已经被鹰啄到眼了。哎呦，看这兴奋度、活泼度，这种质量，他的小狗的后代，他开价是单挑1500，打包的话是要1000一条，全是大头版、小耳朵，看起来现在的样子不怎么样呀，但是可能后期越长越漂亮。哇、哦，很凶啊！我的天啊！如果在这让他给你看个家、护个院，你还怕有没有这个坏蛋进你的家呢？给你足够的安全感。如果你男朋友给不了你安全感，你就整个马犬。这小家伙太可爱了啊！有没有喜欢的？可以打在公屏下面啊！还想看什么小狗？大家记得给个收藏。
给个关注。